大家好，今天2017年11月21号，这些呢蝴蝶兰呢是在10月10号的时候，一个友人呢他要搬家啊，那没有地方养，就拿来我这边给我养。那他的这批蝴蝶兰有个严重的问题，就是红蜘蛛。那所以今天呢，我们就要教大家怎么处理这个红蜘蛛，然后还有预防。我们将距离拉近点呢，来介绍一下。眼前我们看到这株蝴蝶兰呢是比较严重的。这红蜘蛛呢，它会在这个大部分都躲在叶背，它会啃食那个叶片的叶绿素啊，造成这个叶绿素消失，然后造成蝴蝶兰的叶片呢没有办法行光合作用，最后呢它会像这一个，这十月十号拿来的时候呢，这一株还绿绿的，现在就已经枯黄了，很快就枯黄了。这个白色的斑点的这个地方呢，这个是红蜘蛛啃食过的一个痕迹。那红蜘蛛多小呢？我们再将距离再拉近一点，再来看一下。我们现在用近距离看，因为这个是广角镜头，来看一下，手指比一下啊、哦。这个稍微看得到有一点点微微红色的呢，它就是红蜘蛛。这有一点点复发的感觉。之前呢，这个红蜘蛛怎么处理呢？拿到的时候呢，你就用水呢，可以用水洗，稍微用那个水管呢，把水管稍微加压这样冲洗，然后扶着叶片去冲洗。但是冲洗的过程中要注意，如果你这个叶片像是厚的叶片呢，这样冲洗是没有什么问题。那如果是比较软的叶片呢，你要冲洗它有可能会造成叶片受伤。当然我们也可以采用去找一个软毛刷，然后呢轻轻的把它刷一刷，把它刷掉，连续大概洗一个礼拜，洗一个礼拜，每天洗，连续洗一周，这样子呢可以洗掉 99.9% 的红蜘蛛，那剩下的再使用柑橘酵素或柑橘精油来定期预防就可以。那我们来换个镜头，来看一下这个近距离红蜘蛛的状况。我们现在使用微距镜头来看呢，这个看到现在红色的小小红色的斑点呢，这个就是属于红蜘蛛，叫做叶螨。好，它现在在侵蚀这个，啃食这个叶绿素。那个各位可以拿那个软毛刷，然后用后水洗呢，把它给刷掉。这要洗很久，不是刷一次一天两天就可以刷完哦，它还有可能会再复发，所以要不断的清洗。我们刚刚介绍那红蜘蛛呢，我放在另外一个场所，我把它隔开来，我们不能跟我现在身后的这批蝴蝶兰放在一起，因为红蜘蛛呢它会交叉传染。那红蜘蛛它本身它不喜欢湿潮湿，所以下雨天的时候呢，连续下雨的时候呢，这红蜘蛛它可能会没有办法生长，会抑制它的生长，然后会抑制的效果。在连续下雨的话，像我是户外的呢，像这几天连续下雨呢，它这样一直下雨的话呢，红蜘蛛就不会上升。那我要是如果真的被感染到红蜘蛛的那个蝴蝶兰的话，如何处理呢？你可以将水用水冲洗，然后准备一支软毛刷，这样子把叶片呢、叶背呢，可以刷你就尽量刷。那像这有个地方角角落落刷不到的地方呢，你就稍微呢用水加压，用然后水管嘛就这样压着，然后呢稍微加压，然后往里面冲，把它冲掉。那如果遇到很软的叶片的时候呢，你就不要去冲它，因为冲它我有两株蝴蝶兰被我冲到，结果叶片受伤坏死。所以软的叶片呢，你就不要冲它。像这个比较厚实的叶片呢，冲没有关系，它不会坏。那这样冲的话呢，要连续冲一个礼拜，每天冲一个礼拜，估计呢一个礼拜后呢，大概冲掉99.9%的红蜘蛛。那剩下的呢，还有可能会有红蜘蛛，还有可能会复发。所以呢，你就必须定期预防啊。预防怎么预防？红蜘蛛的预防方式呢，你可以使用稀释的奶粉，或者是柑橘酵素，或者是稀释的糖蜜，或者是做那个
柑橘精油。那柑橘精油的做法就是，你把吃完的柑橘皮泡到水里泡一天，然后拿来使用，然后把柑橘精油会释出来，然后拿来喷洒，然后对付红蜘蛛。但这一招我没试过，有兴趣的朋友可以自己尝试看看。那柑橘酵素的话呢，可以自己到 YouTube 看一下，说我之前怎么教大家做，然后大家参考一下怎么做。我是比较推荐用柑橘酵素的，因为柑橘酵素制作成本比较低，做出来的时候你可以很低一个做很多，那喷一整年都喷不完，可以当肥料使用。那这些东西呢，我们要定期一个礼拜喷一次。刚刚以上讲的这些东西呢，一个礼拜喷一次。那我们这样喷下去之后呢，就会有预防效果，有少部分的一些红蜘蛛呢就可以处理掉。那太严重，像刚我们看到的太严重，直接水洗比较快。当然，你如果说要使用农药的话，我没有意见啊，因为我尽量推荐大家使用用有机的方式。那我们用有机的方式呢，就是这样处理。那今天我们影片介绍到这边，谢谢收看。